要远离这个危险的男人。美食任务完成，但用户拒绝评价。看来和以前一样，依然很喜欢这套早茶，真是个好掌控的家伙。陪着我坠入暗夜，好吗？这个人是时候要想办法逃脱了。Shit， 疼死老子！呼叫总部，提携于四个小时后返回基地，其内部零件丢失，外部伤口溃烂，需返厂治疗。这臭小子，把自己当超人了吗？竟然搞得这么严重，看我怎么收拾他！提携，这回你可跑不掉了。哟，你走了好久啊。是啊，为了躲你只能去接时间最长的任务呢。你故意折磨我。没错，你这家伙，你们在干什么？雷锋，你是想要他的命吗？切，赶紧把他送进修复室。雷霸，你能别夸张吗？不知死活的小子。提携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腹部电子主板损坏，需要赶快切除更换。这个小子一定是吃了不该吃的。破损主板没有防水功能，进水直接导致关键区域损坏，这是不要命的行为。储备室的主板赶快拿来。是，准备手术。这一批病人资料分析完毕，我要和 W 组织一样的加速权限。你是在跟我谈条件吗？不是谈条件，而是威胁你必须给我。真是出息了，只要你做得好，你想要的我都会给你。你可是我的亲儿子，就怕你什么都做不好。为了更重要的事情，只能忍。有了 W 组织的权限，就能拿到仿人机械身体的实验资料，蝴蝶哥哥也就有了可寻的线索。不过那个叫提西的家伙，这么多天过去，那个人竟然完全消失了。啊，还没吃饭吧？新鲜的鲜正道寿司，你拿去吧。谢谢。都吃掉才有力气接着上班，我先走了。为什么只有那个人的触碰不会让我过敏？他为什么突然消失了？一想到他，头就好晕。安慰医生，病人来了。让他进来吧。医生哥哥，我总是头晕恶心。近期的食欲怎么样？一般，想吃但又吃不进去。把口罩摘下来一下。好久不见啊，我的艾文医生。这里可是医院，有专属的警察在这里驻扎，你不要乱来。带我去到暗室，否则你知道我会干出来什么。